你能不对口型唱一首可可托海的牧羊人吗？你也知道我没有上过一天的音乐学院，也没有受过一天的音乐培训。唱得不好没关系，大家都喜欢听你真实的声音。你误会了，我是怕我唱得太好的话对你们造成打击。太期待了，赶紧开始。乐队老师，把伴奏关掉，我先唱，中间我会停顿一下，免得你们都说我对口型。默娘的酒，喝不醉我自己。你唱的歌，却让我一醉不起。我愿意陪你翻过雪山，穿越戈壁。不辞而别，还断绝了所有的消息。心上人，我在可可托海等你。他们说你嫁到了伊犁，是不是因为那里有美丽的那拉提，还是那里的杏花才能酿出你要的甜蜜？毡房外悠悠驼铃声声响起。我现在停顿一下，你们听听是不是我唱的。再没人能唱出像你那样动人的歌曲，再没有一个美丽的姑娘让我难忘记。